是应该带领你是我丈夫，加减也对你尊重一下。唔过想伊讲，伊竟然甲伊斗相来对付我，祸害我少天幸福。若不是我需要用力来交往少天，我早就无要帮你说。我阁警告你一遍，莫别跟我俩讲，啊那无，别互相的。 这个所在已经无安全啦，必须马上离开。你赶紧过来，带因走。我仓库内底的钱，要想办法去处理掉。 对面让警察敲的。警察这个动作真紧。快在一起，快走一走。 成功爸爸无才调，就恁早走，嘛袂将恁后悔。囝，我的囝。恁这警察想要撩我，哪有这么简单？我一个手就伸到你脑壳。 当算是来啊！我就在等你这只上大只的白目鸟啊，别给我生猫捉老鼠哦！还是呢，恁这鸟拢我这只老鼠骗去，像个你鸟，看到空箱啊就要软入去，恁就豆豆甲想我耍，等者靠一个 surprise。再见。金万壮。 对，总会是不在家。对了，这讲电话讲我一半，那会断讯，你安怎？好了，由于当初无注意，叫总会做用本去，我无代志啦。不过我清醒的时阵，总会在房间已经无人，而且江惠平追踪器已经被用歹去，可见总会做知影咱在留意，一定会提好，咱一定要注意。 我
对，安怎样？这里敢是多只一条的。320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对，咱是摆关这。搞笑单位，快点小李，是。郑姐，想要内底拢是现金，这嘛是，这拢是重要物件，全部包入去。是。小哥，家，下过来。是。等等，跟上。这件事拢曝晒了了，张伟哲真正是起笑。根据台面有气，叫小红车联络防卫小组，看是不是还有未爆弹。今晚位置现场，所有人拢唔通接近。是。张伟哲真正是真恶毒，够可恶啦！安尼就表示张伟哲已经无路通行，连钱拢袂付炸走。规气甲一切拢毁掉。我即摆上烦恼的是，要用同款的手段对付蒋夏天母仔囝。这个钱算是恁警方甲我借的，知吧？我一定讨的。做了情况，有看到吗？那个人看到钱爆炸的表情，实在太粗。对啊，咱今日这陈小英哦，是真正够无彩的。哎呀，心中无让人看到吼，真正会错起来，我来讲。良心，算是我先招因，总一天会连本带利给偷的。是。蒋小婷，真失礼啊，无甲你妈叫出来。张伟哲心机足重的，伊之前为着要骗死瑶，骗讲伊失去记忆，而且一骗就是10年。
伊若假使讲真正有心要对付我甲囡仔，那安尼，伊绝对无遐尔简单就互恁掠着。啊是讲，互我亲身去找伊谈条件啦，无伫开还阁有机会。小婷啊，你即摆来做话啦，你哪会当安尼做啦？搁再讲，钟伟哲若是使用暴力，你根本走袂去。伊要立的目标是你呢。对付伊这款人哦，绝对袂用的完成伊开出来任何一个条件。安尼咱毋才有法度会用继续甲伊谈判，甚至逼伊出面。你即马就是莫紧张，好好做回来，甲代志交警方来处理，好不？彭议长可能忘唔掉，你莫出面，阮才有进一步变行动的机会。你若是跳出来，钟伟哲一定会先修你一条线，到有时阵要抓着伊，就更加困难。阮即马要做的是，逼伊行出来。伊若是真正出现，阮就有机会通抓着伊。也毋过阮妈，也个我的囡仔拢伫伊的手头，我即摆说啥物拢袂用来做。你莫这么激动啦！之前我军中去大个所在，有看到只妈妈顾爸爸，看起来伊的状况也阁真好，你毋免烦恼。我一定会尽全力，把只妈妈甲爸爸救出。毋是我毋愿意相信你，也毋过阮妈也个囡仔是我上重要的亲人啊！小婷，即马这款状况，你一定要想办法，家己冷静落来。警方是为了宝宝佮阿姨的安全，才采取无遮尔激烈的方式。你想看卖，假使钟伟哲若是真正强掠起来，伊阁有共党哦，那呢伊下骹手人会做出啥物款的代志，无人敢保证。之前我予恁的胸针追踪器，你一定要参好。彭议长你嘛是，安尼阮才会当保证恁的行踪。恁两个即马一定要特别较注意。喂，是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小婷，规条代志要找我，我先来去处理。顺续买一寡较营养的物件，等下你食。你吼需要补充一寡营养，袂当像就即摆呢，啥物物件拢食袂落，知影无？我知啊。沈姐，麻烦你啊。你是要去倒？我要去洗手间。哦，抱歉。宝宝，妈，你一定会当平安回来，只要会当互恁回来，我啥物拢愿意去做。喂，钟伟哲，是不是你？你安尼惊到宝宝，嘛会惊动到你房间来检警。我若是真无欢喜，你什么时阵要见到你妈妈还是宝宝，我就唔敢保证哦。钟伟哲，你到底想要创啥？你讲我清楚。宝宝即摆哭到遮尔大声，你是因妈妈呢？你哪会当放伊管？上无你应该来抱抱笑笑的啊！你莫讲遐济废话好无？你到底想要创啥？你讲啊！你即摆跟去塘边，看对面大楼的楼尾顶。
打电话不？钟伟哲，我拜托你，对面也做危险的，你紧甲囡仔传到后壁，我拜托你啊，你莫做遐危险的代志啊！放心，虽讲老母一定风正透，啊，不过爸爸的保暖措施我拢有做好。我做给爸爸的，所以我育儿经验绝对比你更好。你敢知影？那爸爸足乖呢。伊看到我，拢会对我笑。而且你的惠平妈妈，看到伊金孙，伊的嘴拢笑甲合不起来。你讲的几个花啊？心足快乐，足幸福，足美满的。我妈，你对我妈安怎？老大人嘛，总是较啰嗦啊。然后你知影？我甲宝宝这还没满月就出来老母顶扇风，伊绝对对我细细念的。所以过去啊，回留伫厝就好。老婆，你什么时阵要来看宝宝啊？宝宝是在问呢。问讲妈妈咧？问讲妈妈什么时阵要来看我？问讲妈妈是不是不爱结婚啊？好啊，你讲，你要我去倒位甲你会合？我等一下跟你讲会合所在啦。我先警告你，翁仔某代上好摆互别人touch。我上讨厌的，就是家内事活人伫遐讲东讲西。阿对，我无希望看到这种事哦。翁仔某爱互相体谅，安尼已经有够悲哀。所以莫阁伤害对方。而且阿某冤家，上界可怜，上界牺牲的就是囡仔。咱的感情这样好，应该无需要行到这步啦。我是不是应该甲孙健讲，钟伟哲要我过去？孙姐，安怎？钟伟哲即马根本就是起笑啊！我袂晓冒险违背伊的意思，若是会发现有一点点唔对，那安尼妈甲囡仔唔着害啊？有啥物代志做你讲啊？我是讲，我拄则伫洗手间的时阵，室友打电话给我，伊要我去我健保卡过互伊，所以我即摆要出去一撮。那安尼我陪你去。好啊。你等我一下。3号，尽量片面，去互风吹着。多谢你。小陈姐，你唔是要摕健保卡？是安尼？我说差些袂记。要安怎？若是有钟伟哲看到我甲孙健做伙行出来，一定阁要发脾气啊！那安尼妈甲囡仔拢会有危险，我是要安怎做？歹势，敢会当麻烦你阁稍等我一下，我想要去一下洗手间。你拄则唔是去过啊？哎哟，都查某人生过囝了吼，会较少想要走洗手间来。
身体无爽快，哪会去这么久？沈姐，你踮咧讲啥？彭院长，你毋是甲小婷约好，叫伊替你甲健保卡送过来？我无啊。系啊。小婷人嘞？这个小婷还搁伫便所内底，应该是为这个电话走出去。连追踪器拢拔掉，这真正害啊！到底是安怎？小婷走位倒位去啊？小等再甲你解释，小婷的走袂远，咱紧了。小等者，咱先看卖伊要去倒，无得甲总会者已经联络伊，而且用伊内安全的位置。咱慢慢缀伊后壁，无得甲就当找到总会者，找到江妈妈个好。小弟，我千叮咛万交代，讲是家内事，莫互忙接手。你是安怎就听无？你竟然用方式要甲检察官对伫了命。我真正唔知因咧对我，你相信我，我一定想办法，让伊莫搁对我。这个代志若换做是别人，我绝对袂原谅伊。但不过因我爱你。我愿意给你一个机会，10点钟以后，草山上音告等，我等你。咱来完成未完成的婚礼。啊，不过我无希望有任何人来破坏咱幸福的气氛，知影无？沈姐，小婷是咧甲什么讲电话啊？唔知影咧，叫我观察者。你直接领枪。小婷，小婷，小婷。小婷刚刚帮我咱电呢。拄才通电话应该是总会在开，伊要求小婷单独处理。迄客人车的车牌，代志好像要想过突然，我刚才去你头前3号，我尽量叫同事去查看卖，看是不是刚查会到。小婷，咱顶面婚礼正到一半，互人破坏。今仔日总算会当美梦成真。但不过今仔日婚礼搁较有意义，因为有恁妈妈，有咱的宝宝做见证。
互咱这届婚礼搁较圆满。这顶边的婚礼进行到我手指，即摆新郎会当替新娘挂手指。 我怎样把镜头拗起来，我顺利过来。人讲做新娘的家，新郎爱落底，所以拢爱拗手镜头，敢唔是？镜头啊呢，我对你话宁波，我吞论，是讲这个红色啊，应该听上太太，而且你听我生相生啊，你这样的辛苦，我哪会忍心去欺负你？阿亮，即马新郎会当真新娘。 我已经让你别个点要吐出来啊！你遐认真是要创啥？搁要演偌久啊？这场婚礼根本是假的，我一点拢不是要配合。为什么小弟？事情嘛是，那你讲嘞？ 是不是就是希望会当将对方吞落巴肚内？我就知影，你是伤过爱我，所无法控制你家己，才会做出这离谱的代志。OK， 我原谅你。咱已经想好无啊？你已经完全对待我。 心里就欢喜。是啊，因若真正你看顾阮，请你一定要保护阮，互阮会当平安逃走，互总为做这个魔鬼受到报应。即马事业一定出烦恼外，嘛唔知警方会安怎安排救阮。小天，这画面真正出水啊！你这样温柔起囡仔，这样用心照顾囡仔，我真正足感动。你莫伤害着囡仔。我是囡仔的爸爸呢，我保护伊拢袂好，哪会去伤害伊啊？而且若有人要伤害这囡仔，我这条命一定改变。
别放心，这是你的囡仔，嘛是我的囡仔，我袂去伤害伊。只是这段时间你照顾囡仔照顾到这么辛苦，我袂当让你继续这么忝。我甲咱的宝宝带来外口，互妈照顾一下，互咱两个有私人的空间。系啊，唔知钟伟哲到底想要创啥？喂，妈，你照顾你两个囡孙。你是要创啥？小婷呢？小婷今晚在休困，不要紧，我来陪。钟伟哲，小婷，我多点名称我休困，你要去倒？你和我出去啦，我要看囡仔。你免跟囡仔念条条啦，囡仔今晚有人照顾，啊你，我来照顾。你是要创啊？小婷，你看，这间厝无讲介舒适呢，若不是你当初做一寡戆代志，咱即摆有豪宅通住，有钱通开，会当过真好的生活。不管是有偌好的生活，我一点拢无稀罕，因为迄是你用违法的手段得来，迄种无心钱，什么人用拢袂安心啦。我用就真安心啊！只要是钱的，不管是黑心钱还是白色色的钱，拢嘛是好钱。你啊，就是有方式要洗脑去，放翁放囝，所以即摆无豪宅通住。即摆只有用这间破厝来当做咱的东房花景啊！你放心，你是我的水某呢，我会对你足温柔的，我一定好好疼惜你。钟伟哲，这真是你给我放开！我不爱你给我放开啦！钟伟哲，你创啥？你给小婷放开！等你坐好啦。钟伟哲，你给人小婷放开，我要帮你说。我送啊，要较点的啦，啊无等下你若出代志我来讲。咱两个拢生囡仔，啊你毋是足爱我？你毋知影？我常常想起咱头一暗做伙的是有多尔浪漫，我就希望会当永远长久当初这样相爱，而且怎样能够重逢啊？你永远对我这样热情。你真放心将你家己交予我，所以你交我一切，我一定特别珍惜。咱两个毋是最相爱，是安怎？你唔肯我好好疼惜你，你一直要拒绝我。伟哲，我当熟悉你的时阵，你是一个风度翩翩、遐尔有知识、有学识的教授，也毋过。是因为你欺骗我，这一切都是你家己做得来。
我过去确实真爱你，爱到足深足惨的。毋过搁较安那爱，迄拢已经过去啊，拢是过去的代志啊。无过去，我一直到即马，我拢足爱你。是你家己，你一时袂信啊。不过无要紧，我用尽我一切力量，互你想起咱当初是安尼相爱。阮妈还有囡仔，拢伫你的手头。你想要安怎就安怎，我得甲我家己当作是一个家里人啊，有彩你啊。是安怎变安？我是这样爱你。我想尽一切办法，就是要维护这个家。我为着保全你，保全咱的囡仔，我一人跳出来，甲大扛激烈对抗，我对伊所做一切都无感受到了。查甫人真正命苦。拼死拼活，为着家庭，所得袂到太太谅解，通过破头，一切嘛是要继续牺牲，继续付出，因为别人目睭内，我是查某，我会坚起来，一直到你回心转意。我会勉强你，我会乖。钟伟哲，我真正无想要搁较冤枉你啊！所以拜托你，甲教育记录好啊，放阮走，放阮走就好啊。真正足袂见笑的。大这嘴皮算是我想你，你想我卖了啊？阿无真正对你无客气。小弟，小弟，我知影，叫你安排我坐头仔出去，这代志处理得安怎？好，我知影，辛苦，麻烦你继续调头落去。若是有啥消息，随通知我。郑姐，安怎？高英的消息？阮派这个人去调查钟伟哲，到这嘛是找无伊，真是气死啊！钟伟哲会这么干巧，要找到伊，毋是这么简单的代志。咱即马应该要想的是，钟伟哲要将小婷甲宝宝带走，刷落来会做啥物代志？孙姐，你看，这两天宝宝必须要注射疫苗，我认为小婷一定想办法叫钟伟哲带宝宝去病院注射疫苗。这是真珍贵的情报，
我是马上叫同事，把总会做的相片寄去每一间便宜，叫人100%的注意。后来我安排便宜去每一间便宜内底埋伏，可是讲到可疑的人物，随时通报。那呢，我嘛去联络熟悉同业，请因斗相共注意。好，咱即马分头进行。0320，白板顶悬日期就是今仔日。小弟，咱出去外口，赶快当过过时。紧就做，自己就海阔天空。钟伟哲，钟伟哲，你已经无路通走，阮警方还有海巡已经部署完成，领导行。开枪啊！恁刚刚保证，除了我以外，你们想要任何一个不过的。也搁有背后这牌啊！内底拢是囡仔上爱的伙，只要碰一个，船顶所有的人，拢会飞上天上就天使个。你较冷静哦，无需要用这种手段。你们欠算一个月啊！是你逼我，你逼我这善良老百姓，我都安记落去。今晚我上来一个人拢伫船顶，我甲规家安尼啊，恁开枪啊，送我一个。虽然我都甲伊同月同日生，啊，不过我会当甲伊同月同日死，我嘛甘愿当手啦。钟伟哲，你无输给小囡仔爸爸，你无输给。钟伟哲，你一个男子汉，一个人做，一个人担，莫拖你我的囡仔。是你有不善，一直给我低调调的。我的钱为你拢烧了。是吗？我上心爱人，拢伫咧船顶。我刚刚想要一家团圆，你拢无要帮我算。啊那，摕我一家的幸福，换你的业绩，这款代志你嘛做得出来？钟伟哲，你违法的代志做遮尔济，若是恁出面斗的，无得甲，阁有重新做人的机会。无需要甲场面用甲遮尔歹看。我原免讲啊，一句话，是要开枪，是要帮我走？我警告恁警告哦，想我莫后悔来。但是我知影，我就放烟火，我讲会到做。好，你较冷静，是莫匆忙，有话好我讲。阮先退后，全部退后。我讲，快点！都退后。我已经退有够远啊，你会当放心吗？我甲你讲，你要走，你家己走，啊，毋过认真，回路船。你是讲什么笑话啊？我是一家人嘞，一家人哪会当听分开？钟伟哲，我可劝你，你若是坚持要走，阮陆海空会真全力维护你，你根本就无机会逃走。我提醒你，你若无说你，你上来就小天，这是我的宝宝，这是惠民妈妈，全国百姓拢袂原谅你。歹势啊！我要
带我母囝来度假，你就是安兵，斗斗死。你小狗皮皮，快紧落去，快紧落去！阿无放烟火，大家同归于尽。你别想了。钟伟这骗他。你小狗皮皮，你把我是囡仔佚佗伊啊！你也怎讲哦？我会摕我厝内性命来讲算笑的。啊，拜拜，我无烟火啊，我就比无望。坐着，你个老板亏哦，20万。哎，今仔是我的，哎，我孙放手啊！别管，小妹条我干嘛紧啊？我就该生病了。今仔日来现实检查，你昨日早袂记，你死死哪个囡仔嫌我？赵小姐，要赶到这里，一直不行。那囡仔还袂放过，那是我该做的堡垒，就是你害死伊啦。钟会长，我拜托你，你别安尼好无？